你知道吗？蔡楠老师在成都开了一家粤式点心哦，而且他出了一个套餐哦，把他们家的特色菜全部都放进去了。新店开业，推出双人餐和4人餐可选。鱼腩很嫩的这个鱼肉，点儿刺都没得，就很纯粹的鱼香味儿，加了一点豆豉的香味儿。我要先打点这个粥，那个粥看起好巴适，牛肉，这个粥巨香，米香、菜香、肉香，哇，绝了！好松软，口感很好。虾饺，那个虾好大一个，巨扎实。哇，这个造型居然是鲜奶。哇，这口感太神奇了！里头是那种鲜奶绵密细腻的口感，外头是炸过的那种炸物的香味儿，巨好吃，这个巨好吃。现在水好清口哦，哦舒服。粤菜必吃的翅子凤爪，看看这个虎皮。直接入口就脱骨，重口菜、脆皮山楂叉烧包，他们这儿的超级推荐。它皮很弹牙耶，哦，里头还有那个鸭腿肉和那个青菜的味道，融合得非常的独特。舒服，这肠粉吃下去就觉得一个舒服。心动的朋友们直接冲左下角就完事儿。